今天我想要跟大家 Aloha 一下 Aloha 是夏威夷他们打招呼的时候都会用的字，就像我们常常讲啊，你好啊，你假巴雷啊，那个一样的频繁，就是他们打招呼就是直接用哎 Aloha，然后加上这个手势跟笑 Aloha。我年轻的时候就是因为工作去了夏威夷几次，我就很喜欢那边。然后我那时候其实只知道他们都是用这个方式在打招呼，然后花衬衫嘛，花衬衫其实是他们的正式服装，就是花衬衫跟短裤，那是他们的正式服装，就是很 formal 的服装，很 official 的服装。然后呢？他们都是用 Aloha，那时候我只知道就是哦，Aloha 其实就像我们平常打招呼的那个意思一样而已。可是我最近在看一本书，讲的是夏威夷人的那个生活态度还有文化，他就提到 Aloha 其实这个字是它真的是意义很深远的，它这个字的意思叫做 You see the divine in。I see the divine in you, and I see the divine in myself. Divine 的意思是，你中文，我查了字典，中文可以解释美好的、神圣的这种意思，就是我看到你的神性，但我也看到我自己的神性，或者是我看到你的美好，我看到你的美妙的地方，我也看到我自己美妙的地方。那，所以你就会发现，Aloha 这个字其实充满了，它承载跟充满了这么多很多的 understanding，就是很多的理解，很多的包容，很多的了解。因为 I see the divine in you, I see the divine in myself。所以，他的意思就是说，今天你要爱你自己，跟你爱别人是一样的。所以你是怎么爱别人的，你怎么对待外面的人，你就是怎么对待自己的。然后他唯一的准则，Aloha 这个字啊，唯一的准则就一个，就是 No harm but help。你可以翻成我们不伤害。我们只帮忙，就是我们只服务，我们不伤害你自己，也不伤害除了你自己以外的任何事情，人也是，然后事也是，所以这就是他们人生的这个 Aloha 这个字的意义。No harm but help。所以其实有很多爱的概念啊。都是这个样子，